女生看 A 片邪淫，当第三者的果报。三个亲身案例。分享一：若问前世事，今生受者是；若问来世事，今生作者是。虽然经舍目前暂停网络问世，但只要大家继续认真念经守戒，众善奉行，一定可以减轻自身罪孽和增加福德。我从前少不更事，自小就有看 A 片和手淫的习惯，长大后仗住外貌美丽和身材姣好不停外遇，导致感情和婚姻不顺，常有妇科病。经佛菩萨开示，除诚心忏悔外，要念经文各3000部去消除邪淫业障。感恩佛菩萨的慈悲，相对于地狱的刑罚，念经忏悔去消业障真的轻松多了。而我自忏悔诵经及劝诫世人邪淫果报后，妇科病真的越来越少，近乎没有了。现今世代思想开放，风气败坏，女性穿着暴露，浓妆艳抹，一夜情，同性恋，离婚，外遇等已是见怪不怪的事。年轻人很容易在网络上接触到色情网站及交友，婚前性行为及堕胎数字更是不断上升。我们有幸接触佛法和修行，得以忏悔过去所犯的过错，但有很多人却没这样的机会。希望各位师兄姐一同努力劝诫误入歧途的人，多劝说，多转载邪淫的果报，若能让他们迷途知返，并对更多人做出提醒，不好的风气一定会慢慢改善。我所住的地区信奉佛法的家庭比较少，而我有幸就读佛教小学，因而接触到佛法。佛教小学有免费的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漫画版，因为年纪小，看漫画版很容易吸收并且印象深刻。现在念诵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，脑海便会浮起当时看的漫画版内容，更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若可以注印漫画版的经书，也是不错的选择，让小朋友和害怕文字沉闷的人可以轻松的阅读。我曾于怀孕时抄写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，心情就会变得很平静，就连一个我讨厌很久的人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也能放下执着和憎恨，与他和好，并衷心地祝福他。抄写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时，丈夫来电告知我，他正在钓鱼，他是其他总觉，不信佛法，我阻止不了他，所以在心里求的藏王菩萨不要让丈夫钓到鱼而造下杀业，真的很灵验。丈夫失望地告诉我，有几条鱼曾被勾到，但因鱼丝断掉而溜走。我心中暗喜，感恩地藏王菩萨。怀孕期间我并没有特别忌口，也曾搬屋装修，但都平安无事。直到分娩前，我共抄写了4部地藏菩萨本愿经，分娩过程相当顺利。我本身有异型链球菌，但每次分娩检查时都显示没有感染。分娩时因我的力度不够，导致儿子的头卡住，护士提醒再不用力将他推出产道，他便会窒息。最后我的儿子竟然自己用头和颈奋力地钻出来。真的是佛菩萨保佑，念诵地藏菩萨本愿经真的利益无穷。大家千万不要怕招惹非人而害怕念经，念经引来非人是错误的迷思。人生难得，能够念经给其他众生听，也是一种广结善缘的布施。我的丈夫非常反对我念佛经，我们俩曾为此争执不休，经请事后得知有业障干扰，过去是因感情因素替业主菩萨致半身不遂，要诚心念经化解。看了经舍部落格的文章后，为避免丈夫增加口业，我选择他不在时才念经，若时间太短不足以念经，我就念佛号。其实，现任丈夫是为了我才跟前妻离婚，我很后悔。除了破坏别人家庭增加罪业之外，还令我不能正常修行，因丈夫极力反对。遇到经舍后，
我想消除作为小三的业障，故请示。得知前二世丈夫是妻子的角色，其前妻是丈夫角色因有外遇而抛弃妻子，故今世受被抛弃的果报。而我当时因路线不平杀死这位有外遇的丈夫，故今世被丈夫的前妻离间我和丈夫的感情，要诵经文各111遍化解。至于当小三就要诵文各178遍化解，若要和丈夫婚姻美满则要诵经文各288遍补善姻缘福德资粮。奉劝各位大德，感情要随缘。我现在虽然抢到别人丈夫成为自己的丈夫，但是我很后悔，除了一身罪业之外，想修行还受到现任丈夫的阻碍，就连正常行房也无法守非时非的非气的戒，实在身不由己，只好心中暗求丈夫莫有幸欲来避免。地狱的刑罚真的很恐怖血腥，希望各位回头是岸。承蒙精舍佛菩萨开示，我发现过去是不是杀死人就是打死人踢死人，非常的暴力。今世虽然是女身，但脾气暴躁，憎恨心妒忌心也很重，人缘不好，感情不顺，和家人的关系也很差，除了业障还有魔性和习气的影响。我会努力修行诵经消除魔性习气和业障，避免未来继续造恶业，希望各位也能存好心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广结善缘，度己度人。若分享此文章有功德，愿回向给我累世的业主菩萨，感恩。分享二，记得若干年前，我与家人起争执，挫败之余就躲进房间反省思考，无聊时便滑滑手机浏览网页解闷。突然有通讯软体弹出小视窗，显示一些黄色笑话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便点入浏览，网页里头连接许多色情网站，不堪入目的画面令我瞠目结舌，虽然我是女生，但也起了生理反应，那勾魂撩人的姿态使我整个头脑发长后麻皮，一头栽入色情网站的世界中，好像吃了兴奋剂般，足足看了20分钟之久，顿时觉得良心不安，马上抽离幻想，关闭浏览器。那心突然觉得好空虚，我受到良心的谴责，好像举头三尺有神明在观望我邪恶的暗黑面，但这时我已中了邪淫之毒，整个脑海一直残留方才的色情画面，即便觉得不对，想摆脱那愚秽的画面，向家里神明厅的盂兰观音告解忏悔，但从此之后邪淫的画面3不5时就在脑海里头挥之不去，常常一人鬼鬼祟祟地躲在房间，低头沉浸在邪淫网站中麻皮自我，但每每看完整个人就是醉茫茫的，毫无目标，心里想，我到底在做什么，我怎么会沉溺在这种愚秽不净的画面，如此伤神又耗时，这不但会摧毁一个人的上进心，也会影响到我的人际关系，从此不管是对同性还是异性都会起淫念，做过多的联想，甚至不敢直视他人。有一次我的男主管找我谈公事，我竟不敢抬头正视他，怕对他起邪念，他还一脸狐疑地问我，怎么了，是身体不舒服吗，这种难以启齿的事我怎么敢开口，多丢人现眼呢。我想改过自新，摆脱黑暗面低自己，强迫自己多运动，到户外走走，多礼佛拜佛，看净空法师开示关于色情对人危害的视频，虽然刚开始有效，会督促自己不可以再沾染邪淫之毒，但时间一久又忘了鞭策自己，脑海中再度蒙起淫秽的画面，又一头栽进去沉溺麻皮自我。每当我一受挫便想找出口宣泄，就会起邪念上色情网站来麻皮自己，暂时忘记烦恼，但看完后又受到良心的谴责，再向佛祖忏悔告解，
就这样周而复始的恶性循环，莫有真正戒掉邪淫之毒。在因缘际会下遇到牟尼精舍，利用网路请示个人的问题，也陆续开示机条业障，等待我一一诵经专案回向。虽然尚未请示如何消除犯邪淫的业障，但我发现自己的性欲莫有以前来得强烈，也比较不会想看色情的画面，就这样维持了一两年莫有上色情网站浏览。最近因与主管发生冲突感到受挫，回到家便躲在房间独处自怨自艾，淫魔就趁虚而入，这时又兴起淫念，想看色情画面来麻痹自我的念头。虽然告诫自己绝对不可以再做暗示欺人的行为，但终究抵抗不了淫欲，鬼鬼祟祟地低头滑手机浏览色情网站。这一次看了几分钟便产生极大的罪恶感和恶心，感觉头顶上有闪电照出我内心的妖孽及雷公劈打我的灵魂，便马上删除所有的记录，不断地向观世音菩萨忏悔。曾经听过一位朋友说，他很后悔染上邪淫之毒，虽然已经过了十几年了，邪淫的画面还是会不经意地浮现在脑海中，挥之不去，就好比安非他命，虽戒毒了，但不能保证耳后不会再犯，千万不能染上邪淫之毒，一旦染上了，淫毒便会植入你的思想，可能一生都没办法移除。若安非他命是有形的毒品，吸了会上瘾，那么色情便是无形的毒品，观看了会上瘾，轻者危害自身，重者可能危害他人清白，铸下大错。现今思想的开放，人间的律法难以管制色情泛滥，但它真的是无形的毒品，不可不慎啊。分享三。各位师兄师姐好，写这篇文章是希望和大家分享自身经验和明白因果报应的真实性，并努力修行守戒，不再沾染邪淫之毒，害人害己。我以前不明白因果，在高中的时候喜欢一位男同学，怕他会喜欢上我们班上一位很漂亮的女同学，心里很不安和产生深深的妒忌心，不断在这位女同学背后说她坏话。最可恶的是我思想扭曲，在背后抹黑中伤她，而向其他同学编造故事和虚构事实来抹黑诬陷她。结果不到一个月，我的颈部和脸上长出很多一团又一团的红疹，丑陋又恶心。起初以为只是上火湿热，皮肤敏感，看了超过十次的中医，也看了西医的皮肤科，但怎么吃药和抹药膏都会不断复发，甚至更严重，最后波及双眼，以致双眼一大一小，直到现在。经过两年多，我接触到佛法，看到佛法所说的因果报应后，我才明白自己错得有多离谱，心里诚心诚意忏悔自己的过错，并向那位女同学坦白道歉。结果脸上的红疹竟然逐渐好了，虽然现在偶尔还会复发，但不至于满脸都是了。因果业报真的是如影随形啊。在此我也要感谢我的妈妈，为了让我的皮肤早日康复，花很多钱带我四处求医。各位一定要孝顺爱护父母，无论如何都要尊重父母，也要尊重其他家人和亲戚朋友。后来我发现原来我喜欢的这位男同学已经有喜欢另外一位女同学了，只是没有交往，那位女同学也一直很喜欢他，但我却一直向那位男同学示好，于是我间接成为第三者，无形中在破坏别人的感情，造恶业欠下感情债。其后这位女同学发现我的行为，他伤心地放弃等待这位男同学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真的很懊悔和自责，虽然我已经向他们两位道歉，但每每想起此事还是懊悔万分。现今社会太开放，很多思想都被扭曲，别人做什么便做什么，别人讲什么便讲什么，
别人相信什么便相信什么，人云亦云。现代很多生活方式都与因果伦理相背离，大家习以为常的活动或习惯却往往都是错误的。例如一夜情，从事八大行业，支持和提倡同性恋，看色情影片，手淫，多重性伴侣等等，这些都被现代社会以人权和个人自由合理化、合法化。但就算被社会合理化、合法化，违背伦理因果就是违背，不会因为多数人赞同而变成正确的事情。人真的要谨言慎行，不做违背伦理因果的事，害人害己。希望我的例子可以让大家有所警惕，让更多人了解因果业报的恐怖。分享结束。牟尼精舍师兄开示：邪淫会对人生带来多大的负面影响？以上三则分享就是最好的借镜。邪淫是非常折损福报的行为，它会腐蚀清净心，摧毁一个人的上进心，掩盖个人光明和智慧，渐渐影响身心健康、工作、家庭、人际关系、婚姻感情，以及造成许多社会犯罪问题。邪淫就像吸毒一样，一旦沾染上了就会慢慢的上瘾，起初或许看不到什么影响，但经过日积月累后，思想和行为就会出现偏差，难以导正。若是因邪淫侵犯他人造下罪业，不但要受人间律法制裁，也要承担因果业障的果报。上述师姐提到，邪淫是无形的毒品，一旦沾染上了，轻者危害自身，重者危害他人清白，铸下大错。现今思想的开放，人间的律法难以管制色情泛滥，因为邪淫犯罪铸成大错的新闻事件时有耳闻。想要杜绝并根治邪淫所带来的危害，最根本的方法就是从因果教育做起，让人从根本上具足德性，懂得克己复礼，自然就不会伤害他人。论语有个小故事，昔日季康子求教于孔子，如果把不良的人都杀了，那国家社会以及百姓不就走正道了吗？孔子答曰：治理国家，约束百姓，哪里需要杀人？上位者具备德性，并以道德治理国家，教化百姓，人民自然就有正气，走正道。有德性的人像风，人民像草，草随风动。所以道德教育才是矫正社会乱象的根本方法。杜绝邪淫泛滥也是如此，要从心去做根本的矫正。除了广传邪淫所造下的因果业报警惕世人，分享自己的亲身经历、眼耳见闻之外，还要从小教育孩子正确的性知识及健康教育观念，让孩子从小学习尊重他人，用正确的态度去面对性别差异。已经成年或曾沾染邪淫的人也无需过于担心。如同上述分享文的师姐曾向精舍佛菩萨请示，要念经文各3000部去消除邪淫业障。每个人状况不同，开示出的经文数量也不同。一般人看到3000部的经文大概就头昏眼花，打退堂鼓了，但诵经却是最好的根治方法。诵经可以净化心灵，开智慧，消业障，将邪淫之毒一点一滴的去除。若只是用意志力压制，难保有一天不会再爆发。因此唯有诵经才能最有效且最根本的拔除邪淫之毒。希望由此困扰的大众都能勇于请示，矫正自己就是在保护他人，利己又利人。上述分享的师姐也提到一个重要的观念，现代很多生活方式都与因果伦理相背离，大家习以为常的活动或习惯却往往都是错误的。例如一夜情，从事八大行业，支持和提倡同性恋，看色情影片，手淫，多重性伴侣等等，这些都被现代社会以人权和个人自由合理化、合法化。但就算被社会合理化、
合法化，违背伦理因果就是违背，不会因为多数人赞同而变成正确的事情。经舍蔡师兄阿伯曾说过一个闯红灯理论，大家都知道闯红灯很危险，知道那是错误的示范，但又常常会因为很多原因去闯红灯。难道你看到大家都在闯红灯，就觉得那是对的吗？也想跟住去闯吗？大家都去做的事，不一定是对的，自己要有智慧判断。万事万物都要用智慧去判断，而不是人云亦云，道听途说。如何提升智慧？唯有诵经，念佛诵经的好处说不尽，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但末法时期外道多，很多有心修行的人常常会被附佛外道所耽误，一旦碰到外道就像吸毒一样，会渐渐的被染黑而不自知，到时不但没有提升智慧，反而累积深重的魔性，害人又害己。因此蔡师兄阿伯开示，经师易得，人师难求，经文是真理，人会受七情六欲影响，就像活在掌声中，活在夸奖中，共高我慢后，便将真理踩在脚下。这并非佛法，非老师的问题，而是人自身的问题。就跟闯红灯一样，并非红绿灯有问题，而是人自己要犯的。因此，末法时期要以正法经典为师，切莫以人为师，依循经典教化，循序渐进地修正习气，改正行为，总有一天，您也可以涤除层层障碍遮蔽，让心性重现光明。南本师释迦牟尼佛。https://www.moniason.com/8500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